我们看这一题，他说如这个图了哈 ，A 是圆外一点，好，那 AB 这是 AB 哈，跟 AC 分别是这个圆的切线，那切点分别是 B 跟 C。好，已知哈角 BAC 哦 ，BAC 是60度了，那这两个角相等，角一等于角二，现在求什么呢？角 BDC， 啊跟角一。啊，跟角二，好 ，BDC 哦 ，BDC 是这个角，要求这个角。好，这怎么做？我现在做辅助线，做半径的。啊，这半径的话跟它是垂直的，做半径。哦，这是90，这是90。哦，啊，这四个角加起来360，这是180，所以这两个角加起来180，所以这应该是120啊，120度嘛。也就是说哈。BC 哈、哦、等于120度了，啊，这个角的话呢是 BC 弧的圆周角，所以角哈、哦、BDC 等于多少？二分之一 BC， 啊，120除以2是60度了，所以这是60度。好，啊，角一跟角二相等的话哈、哦，代表这个弧跟这个弧一样。哦，因为这个是这个的旋切角，这个是这个旋切角，这两个角一样，这两个弧度一样。啊，这里120嘛，所以这两个加起来240，所以这也是120，这是120。好，好，啊，角一等于角二是旋切角，角一等于角二哦，两个呢都是旋切角。哦，这个是这个弧的旋切角，这个是这个弧的旋切角。所以是二分之一多少呢？乘以120度，所以是60度。所以的话哈，全部都是60度。